sadly comes along. I'll hold on to your love through changing time. 天成永浴爱河。爸爸，谢谢爸爸。好，新婚愉快。你得听听和你离声好声。相亲相爱，间谍情深。有结同心，永浴爱河。谢谢阿姨。祝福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谢谢叔叔。老婆，我爱你。最重要的。秋季挂好亲，每晚喝零星。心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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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最爱的你，今天是属于我们的日子。六年前的十一月十三日，原本截然不同的我们遇见了彼此。我很理性，而你很感性，但我一直都很喜欢这样的你。我喜欢你的直接，喜欢你毫无保留的个性。也因为与你相遇，才让我开始愿意敞开心房，开始愿意和你分享生活，和你分享家人，分享工作。因为你，我才能有现在的样子。除了喜欢你，我也很喜欢着你的我。我记得我常在卡片里写到，要跟你一起编织我们的故事。我想此时此刻就是我们故事里最美的章节。谢谢你愿意相信我，让我成为你的丈夫。谢谢你愿意相信我，成为我的妻子。谢谢你愿意相信我，陪伴我一起度过接下来的人生。未来的每一天，我都会握着你的手，永远不放开。我爱你。截然不同的我们，却可以编织出如此美妙的爱情学说。不同的个性、学历、经历、家庭，甚至没有共同的好友，完全两条平行线的我们，各自经历了不断的选择、转变、蜕变，出现到彼此的身边。每一次的相处，每一回的聊天，更拉近我们彼此之间的距离，一步步走向对方的生活，成为彼此最重要的人。谢谢命运的安排，让我遇见了你。你也是我最大的幸运。未来，也请你继续守护我，保护我，一起打造我们的城堡，一起撰写最美妙的爱情学说。老公，我爱你。去我们美娇娘小小要先过我们这一关哦。好，请新郎伴娘全体做出伏地挺身，新娘边做边说出新郎的六个优点。漂亮，非常漂亮。就这样子。然后，还有其他优点？第一个呢，请大家比成用三个人要比出这样的手势，这样会打出脸。你已经减肥了，长得短，我们两个会，好，再调一下。
很健康。六七八九十十一。五二五四，亲爱的老婆，我爱你，我来娶你的。爱情宣言，我必遵守三从四德：一，老婆出门要跟从；二，老婆命令要服从。小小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今天结婚了，恭喜你，祝你白头偕老。谢谢你们的照顾，虽然我的脾气大家都知道了。恭喜你成功的交棒给下一个选手。那未来的日子我一定会跟他好好的一起度过每一个关卡，请你们不要担心。恭喜你。简单的学说，慢慢路要走。